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8月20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这个恒大终于清盘了，一块石头落了地啊。8月20日上午深圳市中院一审宣判，许家印被判无期徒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没收个人全部财产。恒大集团、恒大地产分别被判处罚金88.2亿元和70亿元。这个曾经登顶中国首富的男人，曾经在城楼上也不知道挥没挥手反正上过城楼和他一起对吧，亲手缔造的地产帝国，以这样的方式迎来了阶段性的终局。虽然不是画上句号，但是这个句号也差不多要画完了。法院审理查明许家印作为恒大集团实际控制人，全面负责集团运营，掌控恒大地产、恒大财富、恒大南昌等多家企业，业务横跨地产、物业、金融等领域。2016年至2021年，恒大集团、恒大地产及许家印通过持续性大规模财务造假、虚增资产、隐瞒负债，实施了非法吸收公众存款、集资诈骗、欺诈发行证券、违规披露重要信息等行为。这是深圳中院给这个许家印定的罪名。下面还有恒大集团及许家印还通过取得金融机构控制权，这个大概就是那个第一银行违法套取信贷资金、保险资金归集团使用。这保险公司好像就是恒大人寿吧，是不是？以前这个好像被深圳也给接管了嘛？涉及单位行贿、违法发放贷款、违法运用资金等罪名。还有许家印本人则利用恒大地产集团董事长职务便利，组织财务造假，以分红名义侵占公司资产，就是恒大年年的分红这个钱，也就是中国恒大他是许家印是大股东好像占70%吧多少，所以他的分红主要钱是最后都是归集到许家印名下。当然和他媳妇丁玉梅，所以说就分红侵占公司资产。法院认定恒大集团许家印构成这个罪名了几个罪叫非法吸收公众存款罪，第一个；第二个是集资诈骗罪；第三个是违法发放贷款罪；第四个是欺诈发行证券罪；第五个是违规披露重要信息罪；第六个是单位行贿罪。然后许家印还另构成了违法运用资金罪、职务侵占罪。恒大地产构成欺诈发行证券罪。法院评价其犯罪数额特别巨大，情节特别恶劣，造成特别重大经济损失。三个特别社会危害特别严重，就是四个特别，依法应予以严惩。最终恒大集团被判处罚金88.2亿元，恒大地产70亿元，许家印数罪并罚，判处无期徒刑，剥夺政治权利终身，并没收个人全部财产。同日，深圳中院南山区法院还对恒大集团相关涉案人员进行了宣判。甄立涛、柯鹏许志健，那这两个是许家印的儿子大儿子应该叫许志健，二儿子叫许腾鹤，还有个杜亮就是恒大财富的这个总经理梁栋等56人被分别判处18年至1年10个月不等的有期徒刑，并处罚金或没收财产，违法所得继续追缴。许家印在最后陈述中当庭表示认罪悔罪。认罪悔罪什么意思那就他不上诉，不上诉那基本上就一审就是终审，那就罪名就定了，就是这个了。如果他要上诉，对吧？说不定还要减少一些罪名。他不上诉了，说明他认罪悔罪所以我看了一下给许家印定的这些罪基本上都是恰如其分都能找到对应的这个媒体报道的事实，也就是说很多都公开报道的。比较遗憾的是什么呢？比较遗憾的是媒体对吧，没有报道，或者没有媒体去挖掘这个许家印的单位行贿罪，他给谁行贿了？行贿对象呢？如果把这个也报道出来，是不是那不就更好了？因为你这个法院判的时候、审的时候，你这一条一条都要过你给谁行贿了，对不对？你认不认？这玩意这个案卷里面都有，
不知道公开还是不公开啊？这是第一个问题啊，就是那许老板到底给谁行贿了？把恒大搞这么大呀，是吧？那肯定这里面少不了啊，有这些事情，应该查一查，公之于众，对吧？是哪些人接受了许老板的贿赂？联想到啊，前一阵子是吧，咱们做了个印度节目，对吧？印度的有个邦的主席是吧，兄弟俩在那个邦搞白手套套钱，然后也涉及到那个印度的一家国有企业，跑去接盘，对吧？也涉及到这个啊，所以说你看啊，那个是就是印度的那个官员落听之后，结论出来之后，相应的其他的人也就对吧？就比如说许老板这种，他马上就尘埃落地。所以这些给人一些遐想啊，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就是，那这么多受害者怎么办？法院判决了啊，这么多罚款，从哪儿罚呢？恒大还有钱吗？我们看到更多的是，香港高院是吧，让这个恒大的清盘人，也就是恒大的那些债权人呢，在全球追恒大的资产，然后纷纷给他冻结。但这些钱，他能不能啊，跟国内的这些什么受害人呢有什么联系？或者是甚至啊，这个深圳中院判的许家印罚款这80个亿啊，这几十个亿，这钱从哪儿出呢？能不能从丁玉梅、许家印他们搞到国外的财产里面出呢？这也都是这个谜啊。自恒大2009年上市至2022年期间，许家印与丁玉梅夫妇合计分得红利已超500亿元。借助恒大搭建的红筹股架构，这笔利润以股息形式通过多层架构逐步上滑，最终流入由2人实际控制的离岸公司账户。2019年前后啊，许家印、丁玉梅夫妇曾在美国设立规模高达23亿美元的单一家庭信托基金，并明确指定其二子为该信托的受益人。恒大爆发债务危机后啊，这些境外资产自然成为债权人重点紧盯的目标。而香港高等法院近期作出判决，同意由清盘人接管33家与许家印相关的境外公司，并对与之关联的7个银行账户实施冻结。这7个账户中啊，有3个是许家印个人名下持有，开户行包括中国银行、香港汇丰银行和新展银行，另外4个则通过4家境外公司间接持有，其中2家由许家印控制，2家实际控制人则是他的前妻丁玉梅。除了这些公司和账户，清盘人接管的资产还包括分布在香港、英国和美国的多个物业，以及私人飞机、豪车、游艇等实物。比如有2辆劳斯莱斯幻影，车牌相当显眼，一辆是内地的牌照粤 A98888，另一辆是香港牌照 HD3333，而3333是中国恒大曾经的股票代码。33家被接管的境外公司注册地遍布香港、英属威尔金群岛、开曼群岛等地，持股结构也各不相同，有些是许家印直接持股，有些登记于丁玉梅名下，还有一家英属威尔金群岛的公司则由其儿子持有。2020年6月以来，恒大境外清盘人加速了翻旧账式的资产追索，多条追偿线在香港高等法院取得阶段性胜诉。昨天还是前天咱们节目介绍了啊，许老板把东北的一个富二代给坑了42亿人民币，就是那42亿买恒大汽车已经没了，对不对？灰飞烟灭。但是中国恒大就是香港那个恒大，还要跟这个富二代在香港的那家公司啊，要他还60亿港币。这个节目咱们介绍过，这60亿，这个就是香港东北的富二代，你得老老实实掏出来。这家啊，这亏大了，真是赔了夫人又折兵啊！在中国恒大出现债务风险前后，许家印等人曾通过多种隐蔽操作，试图进一步保全个人及家族资产，规避企业债务连带责任。其中最受外界关注的便是丁玉梅的技术性离婚。2021年起，恒大集团债务问题逐渐暴雷，资金链紧张的迹象日益明显。直到2023年8月，恒大汽车发布公告，宣布引入新的战略投资方时，丁玉梅的身份表述首次变为独立于恒大汽车及其关联人士的第三方。这一表述被外界普遍解读为2人已正式离婚的明确信号。而此次离婚
被认为是双方为规避债务进行财务切割的刻意安排。除了假离婚，丁玉梅与许家印还曾上演技术性追讨债务的戏码，试图以看似合法的手段保全家族资产，规避恒大债务连带责任。2024年2月，丁玉梅向香港高等法院提出诉讼，起诉许家印次子许腾鹤追讨总计超过10亿港元的债务。这个当然呢，这是本质上是精心策划的资产保全的闹剧，通过法院判决来固定他的资产，也就是我这个钱是干净的，这个资产不受什么担保影响，就这意思就是你们要追资产不能追到我这儿来了，我这个跟恒大还打官司呢，就这意思。然而这场看似周密的技术性追讨，终究和假离婚一样，未能逃脱法律的约束与债务牵连，费尽心事也枉然。2025年11月26日，香港高等法院作出一则裁定，引发关注。事后，恒大集团创始人许家印前妻丁玉梅的海外资产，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这则裁定扩大了对丁玉梅的禁制令范围，这个就到什么地步呢？延伸到西岛、直布罗陀、加拿大和新加坡4地。丁玉梅在这4地银行账户中的资产超过2.2亿美元，这意味着丁玉梅未来在这个4个地方也可被提起司法程序，进而可能导致这2.2亿美元资产被冻结以及被强制执行。随着丁玉梅名下的境外资产被清盘人冻结接管，这些精心设计的资产保全操作最终均失去了意义。这些有钱人搞的这些眼花缭乱的这些资产隔离、资产保全，这什么家族信托，在这个强制力、权力面前，是吧？在国家的这个权力面前，那统统的都是不堪一击，都被击穿了。该是谁的就是谁的，东藏西藏没有用。所以说费尽心机也枉然了。无论是技术性离婚还是技术性追讨，都无法改变其资产与恒大债务紧密关联的事实，也难以规避相关的法律责任，终究沦为徒劳，以彻底失败收场。所以这里面要说的就是什么呢？那境外这些资产还有境内的这些资产它是怎么处理？我在想深圳中院的判决所有的这些赔罚对吧？国内的这些债权人恐怕就是许家印和丁玉梅，还有他这个许腾鹤一大堆他们名下在国内的财产，跟那个香港还有及国际的财产要分开。中国恒大、许家印、丁玉梅，对吧？还有他儿子在海外的财产，包括在香港的这个都恐怕被这个中国恒大的债权人清盘人他们的追查完了之后是用来赔那些债权人的。他们也很难说把手伸到境内，说把恒大名下境内的资产给拿过去，这不行，对吧？许老板在香港的那些资产、豪宅恐怕都也被冻结所以你看就是许老板跟丁玉梅他们这一家子，国内国外的资产要可能是分开了，两拨人在弄。我说的通俗一点那国内的财产给他处理完之后恐怕就要交罚款了，对吧？然后国内的这些跟许老板相关的债权人怎么样去分？国外的资产由国外的债权人去分，这个境外债务，但是两边我估计都不够肯定是不够的，这个清偿率是非常低的，那的窟窿2万亿，对吧？现在再加上罚息利息一大堆的，可能对吧？都3万亿了，他哪有这么多财产呢？境外你就是把许家印的所有的财产都给冻结，都给搜刮回来，恐怕也就几百亿吧，顶多了所以这个是一个问题。国内这么多受害的这么多人，他最终赔偿怎么办？尤其是恒大财富的，对吧？这些投资者，还有跟恒大合作的供应商、供应链上的这些人，恒大的商票是吧？这些恐怕清偿率非常低第二个呢，我在以前节目说过就是许老板为什么突然给他办进去了，让他登缝纫机？实际上他恒大一爆雷之后是吧？许老板还可以到处飞是吧？一会儿飞北京啦，一会儿到深圳，他的恒大总部在广州嘛，是吧？然后他到处去活动，到处去视察。他有一次还不去了那个恒驰汽车展厅，是不是？还去露面是吧？
那后来怎么他就进去登缝纫机呢？实际上就跟他的这个态度有莫大的关系，密切关系。当然了，你也可以从这个什么别的角度去解释这个事情，也可以啊。我想啊，你只要对中国了解的话，你从哪个角度解释都行。但是我的解读呢是什么呢？就是他的态度，他没有摆出一个我拿他的跟孙宏斌相比啊，同样的这个2022年是不是融创暴雷？为什么融创孙老板他现在还在？我也不能说悠哉是吧？至少他人是自由的，没有登缝纫机。为什么？同样的都捅了个大窟窿。我相信他们俩做法难道还有什么区别吗？许老板做的，孙老板也会这么做。其他的民营企业家哪个不这么做啊？不这么做，你能做那么大吗？对吧？也就是许老板这做法恐怕是通行搞法啊。那为什么孙老板没事呢？这个我在以前一直反复说过啊，很多老粉丝应该知道。那孙老板人家态度好啊，上来直接就对吧？员工的这个所有的融创的理财，人家全兜底是吧？你别去维权，别去闹事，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对吧？他这个境外债，人家债务重组，人家是把自己真的啊，这个孙宏斌是把自己的资产拿出来做这个担保放那，对吧？如其现在你分我融创，你还不如给我点时间，然后融创是到时候实在不行，我不仅融创分了，我自己个人对吧，在外面的钱我拿回来放这儿，大家还可以来分，这我就老老实实，对不对？好，那债权人一看，那就你与其对吧搞破产，你还不如给他时间，因为人家还往里放了钱，对吧？到时候人家做担保了，他自己的钱财产拿出来，这就是态度啊。你反过来看许老板真的是应该，我认为是给了他机会啊，自由了那么长时间，结果他在干什么？首先恒大债务重组，他是一毛不拔，他不像孙宏斌对吧？孙宏斌说我把我的财产拿出来做担保，他不仅不一毛不拔，他还要求对吧？要求大家让步，这第一个啊。第二个，他不仅一毛不拔，他还把自己的财产还在转移，跟他老婆假离婚呢，对吧？你说也属于真离婚吧？是对吧？这样那样的，在也是假诉讼这些东西，人家明眼一看，我操，你这是想干啥？你这什么态度啊？你这不是想解决问题的态度啊？所以啊，后来这个为他进去啊，那肯定是这个起到一个非常坏的作用，这个也是导致他进去。本来恐怕就是一只脚踏在这个缝纫机上面的，他这个动作一搞完之后，那只脚也就上去了，彻底进去了。你看看啊。碧桂园也暴雷啦，那碧桂园那杨家怎么没事呢？都一样啊。那个碧桂园一暴雷之后啊，那个杨惠妍就跑到北京去找孙宏斌，孙宏斌告诉他就是态度，对吧？你把你的所有的东西拿出来放这儿，我就这么多，咱们一起渡过难关。那有关部门看到了，对吧？你这决心，然后债权人也看到你决心，那没办法，谁也不愿意搞到这一步啊，对吧？这是大环境就导致了。那大家就是同舟共济呗，是吧？也就是那个苦主，我说的叫苦主，他就不搞事的吧？不搞事，不停的追着你，给了你机会。有关部门一看，对吧？这苦主也没去，对吧？那也就给他机会让他去把这事给平了。但是许老板没有啊，许老板是利用这个机会，利用这段空闲时间，他就开始想把自己资产给搞走，你这叫执迷不悟，最后是竹篮打水一场空。这你看看啊，如果他自己主动的把财产拿出来放那儿，说我们一起同舟共济，那说不定他这个牢狱之灾就可以免，即便不免吧，他也没这么重。即便他自己牢狱之灾免不了，但是他两个儿子说不定就没事了，是吧？那还得，但是现在你看看鸡飞蛋打，收是吧？完了牢底还坐穿，两个儿子还坐牢。这就是这个人呐，执迷不悟，对吧？你60多岁了，你这把这财产还没看明白，这玩意都是生不带来死不带走的。你这玩意你表面上看你也挺多是吧？挺多，最后一没收不没了吗？而且现在境外债权人还在追一直追到你倾家荡产，你在海外藏着的钱都给你翻出来。国内呢更不用说了，对吧？1毛钱都不让你拿走，一个铜板都没了。彻底的清斗，这就是这么大的一个人物，作为首富作为上个对吧这个经常这个光环之下的人呢，
实际上我们仔细回头看看，他比不上一个老百姓这么执迷不悟啊。早知现在何必当初呢？他现在认罪悔罪，你也早在对吧？2年前、3年前抓他之前，他是老老实实的对吧？不玩这一花枪，哎，我摆出个态度，我解决，他不至于这么惨啊。所以这是我个人认为的。再看到这个央视是吧？我看了一个，徐老板那个出镜了是吧？镜头扫过去，央视新闻呢。所以我看了一下那个照片啊，徐老板的头发白了。不仅头发白了，我仔细看了，他的眉毛都白了。这不像是染的啊，像一堆枯草乱糟糟的顶在头顶，又像是落了厚厚的一层霜。然后我再一看啊，这徐老板好像这个肚子还不小，大腹便便的，小腹隆起嘛。这我的感觉，他缝纫机还蹬得不够勤呢。徐老板站在那儿啊，目光低垂，安静的在听人家给他画句号。就像阿 Q 一样的是吧？给自己画个句号。同时，你再回忆一下啊，他当年最出名的那张照片，在广场上面，后面一群记者追着他，然后他迈着欢快的步伐是吧？小跑，然后这个领带飘了起来，露出了他的马式皮带，所以他得了个皮带哥。你看看那个时候意气风发呀！我也想到了这个徐老板啊，他不知道有没有机会看见他儿子啊。许腾鹤是吧？许志健俩儿子，如果有机会看见呢，就像李斯啊被牵出去斩首啊，满门抄斩的时候，李斯跟他儿子说的对吧？什么前东门快乐时光，还记得吗？是吧？当年你小时候，我带着你们俩去，牵着黄狗啊，牵着猎犬出东门去打猎，那是多么好的快乐时光啊！徐老板也是啊，孩子啊，你们俩小时候，我带着你骑着自行车买冰棍的那个场景，眼前无路想回头，身后有余忘缩手。不知道他在那个一群记者追他的时候啊，他在欢快的啊小跑的时候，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露出了他的这个爱马仕皮带的时候，他有没有想到过这一天啊？恐怕没想到。他如果能想到这一天的话，他就对吧？他应该想明白啊。然后我们最后再说一下啊，这个判决对那么多民营房企的老板是什么个影响？刚才说了对吧？暴雷房企那些老板他们会怎么想？我刚才已经说了对吧？那都是那个时代过来的，你的玩法就是我的玩法，我的玩法对吧？就是标准玩法，都这么玩。那徐老板进去了，那其他人呢？会不会惴惴不安？不光是房地产里面的，那还其他行业对不对？各行各业玩法不都差不多吗？那他们会不会对吧？有什么想法？这个判决是告诉那些对吧民企老板说，你们配合啊，你们自己的屁股自己擦干净，既往不咎，对吧？擦不干净就让你进去蹬缝纫机，把缝纫机蹬烂，会不会是形成这么个效果？我也不知道啊。如果说你们先擦干净了再进去，那这民企老板他还擦吗？那他学许家印是吧？反正横竖就是这样，我就躺倒吧，对吧？任你处理。也就是说啊，这个当融创啊、碧桂园呐、等等其他的那些房企啊，什么新力地产一大堆的啊，还有富力是吧？这地产他等他渡过难关，也就是把这个烂尾楼给弄完，对吧？保交楼弄完，这事了了之后，他们是不是就上岸了？还是说他们那个时候才是卸磨杀驴的时候？这个不好说啊。一夜之间白了头，就是徐老板，对吧？进去的时候那是满头黑发啊，现在再上电视的时候是满头白发，眉毛都白了。所以说，有人说权力是吧，最好的春药，钱也是啊。一旦失去这些东西，你看马上就衰老，多少人都证明这个是吧？一进去一对着镜头，一夜之间头发就白了，比那个李自成啊白的还快。所以许老板这个啊判决似乎是画上句号，但是句号也没画完，它的影响啊，我想还是不小的。对很多现在正在 ICU 病房的房企，还有很多正在苦苦挣扎的这些房企来说，对这些房地产老板来说，恐怕又是一个不眠之夜。他们要对标啊，他们要对照啊，是吧？徐老板判了这么多年，那自己掂量掂量吧，有命赚没命花。当然了，有人也说了啊，那许老板这一辈子够了，够本是吧？还有购物团，
对吧？红光也出够了，那就看怎么说吧。毕竟人家上面写的是流芳百世，现在是遗臭万年。那另外一个就是首富啊，王老板是吧？大连万达，这王老板现在能轻松吗？也轻松不了，是不是？大河报报道啊，大连万达商管被执行2.5亿。大连万达商管已被多次执行。近日，大连万达商业管理股份有限公司新增一则被执行人信息，执行标的2.5亿余元，执行法院为江苏省南通市中级人民法院。该公司成立于2002年9月，法定代表人为陈洪涛，注册资本约272亿元人民币。王老板身上的债也是越来越多啊，不因为他把万达卖掉了就缓解，反而是越来越多。王老板还能撑多长时间呢？王老板是不是也要，对吧？仔细研究一下这个深圳中院的判决书啊，看看自己，对吧？适用哪些条？第一财经日报报道啊，这今天上海呀又出台救市政策。8月20日，上海市住建委、市房管局等6部门联合印发关于优化本地房地产政策措施的通知，该政策将于2020年8月21日正式实施，也很快啊，免得赶到周五有点，对吧？慌里慌张的，周4就给你搞出来。通知从住房公积金、信贷、购房补贴、房票安置、存量住房收购5大方面出发，共推出8项举措，打出一套组合拳来降低居民购房置换成本。这具体政策咱就不说了啊，大家这个好像新政就是要求规定购买外环外2套房商业贷款最低首付比例给它降了，从20%降到15%。调整后啊，上海市首套房商贷最低首付比例统一啊，就不分什么内外了啊。2套房延续区域差异化政策，外环内最低首付不低于25%，外环外不低于15%。按理来说，上海这个楼市不是还可以吗？全国啊就剩一个上海了，独树一帜。那现在为什么也出政策呢？说明啊，恐怕上海这个后续也乏力啊，没劲儿了。赶紧这个时候给他加把火，把它稳住。因为看着摇摇欲坠嘛，有什么作用咱也不知道啊。无论是公积金还是首付比例下调，无非就是给你杠杆加大一点，加杠杆。但是现在对吧？老百姓本能的啊是抗拒加杠杆，都在降杠杆，所以说你出这政策多多少少是吧，有点这个不合时宜啊，是吧？因为大家现在都是想办法修复什么资产负债表，都在还按揭贷款。现在即便买房的都是尽量全款，是吧？你让他你说我给你贷款首付降低一点，这个影响的人就比较少。你这个还不如什么？贷款贴息是不是把利息给降低一点？好，这期节目啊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评论，谢谢大家。